世人总说天外有天，但其实地下也有地。地上的世界千姿百态，那地下的世界又是什么样子？真的是一片黑暗，了无生机吗？大地的神奇永远让你意想不到。古往今来的帝王们在这地下之地留下了无数的俑。漫长的岁月里，他们就这样默默矗立，金戈铁马，沙场点兵。沧海桑田，当大地赋予他们新的生命，尘封的一切再次焕发光彩。欢迎来到勇的世界。抱歉，抱歉，让一让。蒙远，赶着去哪儿啊？是婆婆。现在还不能告诉你，反正是大行动。臭小子，毛毛糙糙的，方向错了。跑得再快也没用。方向错了？没错啊。婆婆，我赶时间，先走了。王师傅，王师傅，来，100斤青铜，换一把剑。别人换，你不换。蒙远，你是个杂役，注定拿不了剑，不给你剑也是为了你好。可我今天有大行动啊！哇，哎，你能有什么大行动？我听探兵说，以后又要攻城了，这可是我的好机会，求求你了，我真的需要一把剑。你可别乱来，违反大秦军规是要受罚的。可是我。来了，王师傅，剑仙接我。帝侯，帝侯来了，大家快躲起来。攻城的是帝后，长相丑恶，生性残暴，多年来兵友们一直坚守着最后的防线，无数兵勇在与他们的对抗中粉身碎骨。给有准备的人，今天就是我蒙远立功的时候了。不是吧？爸，
我没死，我没死。将军，也是咸阳城万民敬仰的大英雄，还有瑞士们，他们是大将军手下最精锐的兵勇。总有一天，我也会成为瑞士，和大将军并肩作战。什么身份你不知道吗？要身板没身板，要力气没力气，他一上战场只能是拖后腿。天黑前把操场营房库房马厩统统打扫干净。这也太多了吧，你还敢讨价还价？不敢不敢。赶紧给我把兵器送去仓库。出来了。蒙远，蒙远。哎呀，你怎么又闯祸了？你脑子被驴踢了，竟然跑去战场？哎呀，要是被罚去修城墙，看你怎么办？我倒是觉得修城墙也挺好的，离战场近。看来真是被驴踢了。蒙远，你疯了？
现在可不同往日，城外除了那只可怕的帝侯，好多勇都失踪了，都是有去无回。整个军营都贴满了，只画了个屁股，这谁认得出来啊？蒙远，见过他正脸的，没有一个能活着回来。这么恐怖？那可不。蒙远当杂役又安全又稳定，有什么不好？再说了，是瑞士是杂役，都是注定的。谁说的？大将军以前不也是个普通兵勇吗？他的故事多励志，多感人啊！我可不想一辈子被人使唤，当杂役。杂役，有，把我的剑擦干净。哇，瑞士剑，勇士的象征。当上瑞士，就能指挥千军万马，看谁还瞧不起我！臭杂役，找死！瑞士剑也是你能拿的吗？大哥，战场上就是这小子捣乱。哦，就你？你有什么资格上战场？我也想打帝侯。蒙远，哼，打帝侯？你们这些废物，就算碾碎了去修补城墙，还嫌不够结实呢。算了，战场上打帝侯，也没见得他们比我强。你说什么？哎呦，瑞士，刻的还挺像的嘛。生来是杂役，就一辈子都是杂役。还给我，来呀，来呀，还给我！没用的废物，就只配被踩在脚底下。有种就比试比试，看看谁是废物！你想找死是吧？走！大将军，大将军，军营重地严禁私斗。大将军，是这小杂役他……我都看见了。哼！你刚才说你能打帝侯？我能。军中无戏言。你若能把他拿下，本将便破格提升你为瑞士。蒙远，这太危险了，别冲动啊！他哪有这胆量？有何不敢？蒙远领命。想送死你就去吧！别打仗！别动动，你会死得很难看的。说起来就来气。上次要不是那骑骆驼的老头碍事儿，我们早就抓到那帝侯了。创立军功了。石林，这地方也太阴森了吧！好出没，尿死啦！尿死啦！就在这附近。又是这个屁股。
棒相争，渔翁得利。以后是我动。偷袭大型兵俑，真是个没礼貌的家伙。我的哥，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你可以叫我九尾大师，我可是这片碑林的主人。碑林？想不到城外还有这种地方。名曰碑林，即以碑石为媒，将古往今来天下之事尽皆记录于此。这上面刻的是秦阳城。秦阳？哼，不过是太仓一粟。什么太仓一粟？秦阳城大着呢，你是没去过吧？土脑瓜子，且让你长长见识。百川之外有东海，天地之外有宇环。这地下世界广袤无垠，秦阳之后有汉洛，而后唐安、宋金。几千年来，不管时代如何变迁，众多永城却在这里绵延生息。想不到这地下世界这么大。小子，你没见过的东西还多着呢。那个是帝侯。帝侯乃上古灵兽之后，以菌果为食，山石为家。那中间怎么还有个石头？什么石头？那可是乾坤石，乃盘古大神灵骨所化，是帝后得以繁衍生息的宝物，拥有无穷无尽的力量。可惜呀、啊。是他。他在干什么？你见过昆仑？他可是帝后中最为特立独行的一脉。原来他叫昆仑。那你知道怎么找到他吗？你找他干嘛？只要能抓到昆仑，我就能成为瑞士了。瑞士？当瑞士有什么好的？当然好了，当上瑞士，我就是秦阳城最风光的兵俑。年轻人，身份真有那么重要吗？好好想想，你到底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俑？当什么俑都比杂役强吧。万事万物并非只是你看到的样子，吾观之以目，而观之以心。心？好了，蒙远，你是时候离开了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九尾大师，九尾大师。
跟着大耳朵，你就会找到你想要的。哎，放给我！大耳朵，你能帮我找到昆仑？原来刚才不是在做梦。又是你！哥，为何坏我好事？我明明是你先搞砸了我的陷阱，还恶人先告状。耶呀！你还狡辩！呀！你也太不讲理了！你知道那昆仑对我有多重要吗？这是什么？就你这三脚猫功夫，还想抓他？行行行，你功夫厉害，不也没抓到吗？你说什么？我是说，反正你也要抓昆仑，不如咱俩合作合作。哼，为什么要跟你合作？他叫大耳朵，专业追踪昆仑。别白费力气了，他只听我的。这城外危机重重，咱俩一到也算先后个照应，如何？哼，你最好别骗我。大耳朵，你先去前面探探路。看你这身打扮，不像咱秦阳城的勇啊。你除了这身打扮，哪儿都不像兵勇。哎，你这样以貌取勇可就不对了。我蒙远可是出了名的捉猴小能手，在战场上嗖嗖几下就打败了三头地猴。好。哎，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字呢。你只管带路。说说嘛，你到底哪儿来的呀？剑法挺厉害的，能不能教教我呀？不能。小气。哎，史玉，原来你叫史玉啊！哎哎，撒手撒手，差点被你掰断了。不该碰的东西，别碰。去找昆仑，带我们来这里做什么？蓬莱客栈，看来今晚有地方可以休息了。小心，石月，住手！之阳，虐待小动物是犯法的。你才是小动物呢，你们全家都是小动物。老板，多放点孜然。这都是些什么东西啊？本想练了这只破羊先顶着，没想到大餐自己送上门来。
什么大餐？这妖道要拿你们有炼丹。炼丹？笨蛋，还不懂？你们城外失踪的友都是他干的。啊，原来是你。是我又如何？你们很快也要被我炼成仙丹了。你这个疯子。是眼睛。还傻站着干嘛？给我上！美女姐姐，我来帮你。神兵，但可惜被封印着一只山羊，黑心老板抓到我，不停地欺负我，蹂躏我，虐待我。满目泪珠结成霜，恩怨憔悴愁断肠。我都这么惨了，还差点被拿来炼丹，真是祸不单行啊！直到我遇到了美丽的十一姐姐，我的生活又燃起了希望。十一姐姐，你救了我。我决定今生要以身相许。对了，诗雨姐姐，你可以叫我小宝。我都可吹牛都不打草稿，你要是上古山兵，我早就是特风瑞士了。都给我站住！好啊，我现在就还原真身，打肿你的脸。好啊，那你还原一个试试。滚！什么神兵啊，我看你是上古神癖吧。可恶，我撞死你个头疙瘩。
你还来劲了你？小心我把你的羊角掰下来！我徒手金角还怕你？那可是我的初吻啊！大耳朵，你还我初吻！好漂亮，是星火虫。这些小生灵，就是为了照亮地下世界而存在的。你不随军作战，为何要抓昆仑？我们大将军见我智勇双全，身手不凡，所以特命我出征抓好。以你的身手根本敌不过昆仑，怎么可能派你出城？切，我看呐，他就是个逃兵。其实我是个杂役，没资格上战场，只能打杂。每个勇的命运从诞生的那一刻起就已注定，千百年来从未改变过，除了大将军。那是帝侯入侵的第二年，兵勇们拼死抵抗，将军战死，城门即将被破之时，一个小兵力挽狂澜，救了祁阳城。他成了我们新的大将军。谁说杂役就得一辈子做杂役？我要成为瑞士，就像大将军一样，改变自己的身份。可是他们只把我当作笑话，没人能理解我。我能理解。爷爷跟我说过，你无法选择自己的出身，但你可以选择成为怎样的自己。怎样的自己？你抓昆仑就是为了成为瑞士？对，不管成败，我也要尽力一试。要想抓昆仑，先把剑练好。走吧。这么说，你答应教我练剑了？这这这，就你这小身板还想练剑？你欠揍是不是？从来没见过你这样的友，是
居然还要吃东西，关你什么事儿？
见。蒙恬，臭虫子，有本事你上来呀！坚持住，你不会有事的。徐月，坚持住，我很快就带你出去。前面是地下河，根本没路。完了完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这，蒙恬。水在往前流，前面一定有出口，我们得想办法渡河。渡河？就你这沉得要死的泥疙瘩，还背着石玉姐姐，你游得动吗你？我们需要一艘船。上哪弄船去？这叫天天不灵，叫地地不灵的，除了大虫子吃剩下的葡萄，什么都没有。孟远，你有没有在听我说话？我就说嘛，只要努力，就没有办不到的。起来的，你会不会开船啊？坐稳了，这里水流很急。你别乱动了，谁在动了？是船在动了，要撞了，要撞了！
蒙远，蒙远，蒙远，蒙。石玉，石玉，你醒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我们不是。你说，昆仑为什么？啊，对了，你的伤，小事儿，并无大碍。石玉姐姐，石玉姐姐，我担心死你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一路可是我背着姐姐你翻山越岭啊！你要点杨莲好不好？婆婆，是你救了我。哎呦，真是个小美人啊！你可得小心了，我们这儿的花仙蛹可不少呢。婆婆，婆婆，你别乱说呀。这皮肤跟蛹可不一样，受伤就修补不了喽。婆婆，你放心，我会保护好她的。没事就赶紧回去吧，多了就接不上。我的手。婆婆，能借修补工具用一下吗？拿去吧。谢谢婆婆。鲜花插在牛粪上，可惜了。大耳朵，你好烦啊！站住！以后别做这种傻事了。你还会这个？别动。徐月，能告诉我你为什么要抓昆仑吗？我来自唐安城，是离这里很远的另一座永城。我和那里的永不一样。爷爷告诉我，我的生命也许只有短短几十年。为了寻找我的家人，爷爷带着我四处游历，寻访其他永城。我们长途跋涉，历经千险，虽然常常无功而返，但爷爷从未放弃。不久前，我们来到秦阳城外。却遇到了昆仑，我是不会放过他的。抱歉，挑起你的伤心事了。不关你的事。看什么看？
会听谁说的，城内有帝侯，这怎么可能？还让我们来巡查，简直就是浪费时间。秦阳城固若金汤，哪会有帝侯啊？说到帝侯，哎，老大，你说蒙远那个小子现在怎么样了？估计早碎成渣了。好多面具啊，石月，快看这个，是不是跟你之前的面具很像啊？说，为何坏我好事？好热闹。是啊。乘繁华落尽，若为君倾城又何惧？一世宿命，烟雨红尘输赢，缘起缘灭注定。一颦一笑，一瞬浮生缱绻，若相伴余生又何缘？执手相牵，似花如你不觉，似旧梦似前缘。愿用情之约，与你踏千山暮雪，荒烟间，昼夜风雨蝶，战鼓震天替声裂。什么时候？前情誓约，刀光剑影他指尖湮灭。谢谢你，蒙远。许愿，我就算你的生命像烟花一样短暂，那也是我蒙远生命中最美的烟花。等抓到昆仑之后，我们一起去寻找你的家人。哦，对了，你还可以带我去唐安城看看，我们还可以去好多好多地方。啊，十月，还给你。你留着吧。今天情是剑影残，指尖湮灭。雨雨浅浅，似
情重洗心间。将军，他们撒谎，他们害死了史玉的爷爷，史玉才会动手的。帝侯也是我们抓的。大将军，别听他的，一个杂役怎么可能抓到帝侯啊？是那个瘦哥哥抓到的。嗯，我不怕你。将军，我们是去取丹药的路上遭遇昆仑才。退下。是。他们残害无辜，大将军岂能姑息？战事为保大秦安宁，死伤无数，
对抗帝侯难免会伤及平民。难道我爷爷就这么枉死了吗？君无君规，何以负重？大将军，始于暴毙属下，滥杀无辜，你有什么资格做将军？放肆！将军息怒，始于同是亲人，一时糊涂，念在他与我一同制服帝侯，请将军网开一面。始于，杀人偿命！始于。来人！让开！不要！差点忘了，你也是兵勇，我们本来就不同路。将军，请大将军息怒，饶了始于。念你事出有因，今日之事暂不追究，如有再犯，依法处置。蒙远抓捕帝侯有功，按军规特封瑞士。谢将军。立即随我回营。始于，别过来！你的梦想终于实现了。始于，我始于，
奇怪，这个时辰探秘应该回来了吧？八神是在哪儿睡觉的吧？探兵！害死我那么多兄弟，今天我要你血债血偿！住手！蒙人士，大将军有令，这帝后明天要当众斩首。你们没必要私下用刑。这，蒙瑞士，我们也是。你们下去吧。可我们是奉命看守，不得离开。下去。是。大将军，属下斗胆请求暂缓处决昆仑。城外失踪的兵勇都是一个妖道所为，昆仑并无罪责，也许我们皇上，这些帝侯屡次侵犯秦阳城，残害我大秦将士，岂能容恕？处决一头帝侯，正好可以提升我军士气。城外妖道之事，我自会查明。处斩昆仑，就由你来执行吧。大将军，我……别忘了，你是兵勇。吃了我你也消化不了。如果你要伤害我，我早就没命了。万事万物并非只是你看到的样子，吾观之以目，而观之以心。快走吧，趁我还没后悔。昆仑，你干什么呀？放我下来！什么声音？到底要去
这是什么地方？是帝后得以繁衍生息的宝物，拥有无穷无尽的力量。是乾坤石。原来你入城就是为了这块神石，此事定与帝后入侵有关。唐元，身为瑞士大将军，居然私纵帝后，你想背叛大秦吗？大将军，蒙远绝无此意。帝后入侵就是为了找回这块神石，只要把神石还给他们，秦阳城就可以恢复安宁。你先把神石给我，我自会查明真相。蒙远，你好不容易当上瑞士，现在真的要站在帝后一边，成为全秦阳城的叛徒吗？交出神石，本将可既往不咎。可是神石为何会在这儿？此事与你无关，给我。难道是你？交出来！小宝，看我模样提的厉害！呀，杜哥呢？快跑啊！许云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对不起，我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刻。取回他们的神石，我都听到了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我要把神石还给帝侯。你想清楚了吗？我必须这么做。小心。可以饶你一命。大家都是大秦最忠诚的将士，我们和帝后抗争多年，但大家有没有想过，帝后为什么会入侵我们秦阳城？他们是为了夺回这块乾坤石。这神石本属于城外的帝侯，关系到他们的生存，却被人偷到了秦阳城，而偷走神石的就是我们的大将军。这就是帝侯攻城的真相。这
叛贼蒙元妖言惑众，来人！之思，挑起了无数的战争和仇恨，生灵涂炭。是你背叛了祁阳城。哼，背叛？没有战争，你们还有什么价值？大将军，不要一错再错了，停手吧。这，就是违抗我的下场。把神师交出来！蒙元，不自量力！
区区一个杂役，凭什么跟我斗？要不是你吸收了神识的能量，你早已粉身碎骨。那我宁愿粉身碎骨。这个世界永远是强者说了算，力量才是一切。我永远不会忘记被人踩在脚下的屈辱。凭什么有人生而为将，而我却生而为卒？当我见到神识的那一刻，我终于可以主宰自己的命运，甚至别人的命运。帝侯怎么来了？快快关城门！我要变强，我要变得更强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不过一切都结束了。石玉，不要！你们都要背叛我，那就都变成我的力量吧！信仰成算什么？只要拥有神识，我会是整个地下世界的主宰！梦远，放手吧。不，
我们说好的，我们要去唐恩城，一起去找你的家人。不，不要。梦月，虽然我的生命很短暂，但能遇到真好。不要。种种，今日生。蒙远，你想明白了吗？你到底想成为一个什么样的勇？是瑞士，是杂役，都是注定的。就你，你有什么资格上战场？蒙远抓捕帝侯有功，俺军归特封瑞士。别忘了，你是兵勇。你无法选择自己的出身，但你可以选择成为怎样的自己。杂役、瑞士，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爱的人，还有我所生活的地方。为此，我愿付出一切。蒙远，你是时候离开了。收死吧！啊！
韩城吗？蒙远，史玉身世复杂，命中有此一劫，然天数未定，你若执意追寻，恐祸延己身。我答应过他。尘繁花落尽，若为君倾城又何惧，一世宿命，烟雨红尘输赢，缘起缘灭注定。一颦一笑一瞬浮生缱绻，若相伴余生又何缘，执手相牵，似花如你不觉，似旧梦似前缘。吟咏情是缘，与你踏千山暮雪，荒烟绝，昼夜风雨蝶，战鼓震天替声裂。重新
夜深日落四季变迁，青丝桃李现一少年轻，总有倔强的脸，用脚步丈量勇气的极限。万水千山风雨明皆岁月磨灯线，山水相随风雪间。